支气管炎咳嗽吃什么药？如闻医生特邀专家杨栓莹，西安交通大学第2附属医院呼吸与危重症医学科主任医师。支气管炎首先是要搞清它的原因，是感染引起的还是非感染性因素引起的。如果是感染性因素引起的，那是细菌还是真菌还是支原体还是病毒。这样的话分清了以后，我们就根据病原体不同，采取相应的抗感染治疗的方法。比如说真菌感染，那我们就要用真菌的药；支原体感染，我们就要用对抗支原体的药，这样就把它能患者的症状、咳嗽等等这些症状能够控制住。如果说患者支气管炎是由非感染性因素引起的，那关键是避免接触这些危险因素，再加上对症治疗，患者可能就慢慢的恢复了。这就是支气管炎的情况。对于感染性支气管炎如果它是细菌感染引起的，我们可以用口服的红霉素这一类药，红霉素、罗红霉素、阿奇霉素这都可以。也可以用喹诺酮类，比如说左氧佛沙星、莫西沙星等等，也可以用头孢类药物。